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喜欢的颜色有点奇怪。可能我会比较喜欢，可能我会比较喜欢偏暖色系的。我会比较喜欢偏暖色系的一些。我也没有很大声的。我不喜欢蓝色。我也不喜欢黄色。我喜欢的可能黄色看，我好像没有什么黄色的东西。但是，我是会喜欢粉色的。我是会喜欢粉色的。可能偏暖色一些都还好。我喜欢颜色好乱。但是你们会喜欢，我想问一下，你们会喜欢哪一种类型的女生？就是穿衣风格，包括那种，会喜欢偏向于哪一种？就是在现实生活正常那种，就是第，我说的就是，就是在那种现实生活中，就是你可能，哎，你第一眼看，没话说啦。那我再反问一下，你又觉得我是哪一种？是今天这种？今天？我以前是哪一种啊？为什么仅限于今天这种？喜欢的人穿六。不是，就不是说我要怎么说呢？我想，什么叫深褐色层？深褐色是什么意思？成熟类型就是为什么还要带一个深褐色？深褐色是什么意思？牙都要咬掉了，比如深色的，哦，就是说喜欢这个颜色是吧？包准人群，那就是喜欢比较啊，你刚说的成熟一些。这不是饼干，这是橙子。就是那种橙子片，那种橙子片，这个皮有点苦，欢迎星星，你今天有点频繁啊。其实我的日常。我的日常生活跟我的直播其实差别很大的，因为我直播可能会穿这种类型的衣服，但是我的现实生活中我是不会穿这种衣服。就是类似于穿那种男友衫，那种很大很大的那种衬衫，是吗？是吗？就是，
我在正常的话真的不一样，我不会这样。然后包括前段时间像我发朋友圈啊什么啊，然后像我发朋友圈可能有些衣服也部分的，因为我发朋友圈好像也很少会拍穿个 T 恤啊什么的朋友圈，然后我有朋友问我，就是我好像没有看你穿这些衣服出门，然后我说我怎么说的，他说但是你敢发这些朋友圈起码就是会比较敢于做，他就说因为他已经很久没有发这一类型的朋友圈，这因为我平时出门的话我穿的都会偏于比较休闲啊什么之类，那可不嘛，毕竟这东西是我能有的嘛。就什么我从来不发朋友圈，我从来不发朋友圈是吧，那可能男生本身很多普遍就不爱发朋友圈，就是男生普遍的话，男生跟女生普遍就是不爱发朋友圈，但是女生的话可能相对于部分女生是喜欢发朋友圈的，但是大部分男生都是不爱发朋友圈的，但是这组句话为啥不别人看，不能说自己出去玩为什么我跟别人看，并不是说给别人看，只是为了记录一下自己的生活，就是并不是说一定是给别人看，就比方说哎，我穿这个衣服或者说是我怎么样我并不是为了给你看，我也并不是为了吸引你，就是不要给自己强加很多，也不要觉得哎，我发这些什么之类的那我会拍，就是其实可以可能包括我很多时候我发朋友圈的话我可能会发了仅自己可见，然后过一段时间再打开，因为我并不是说哎想发给你们看或者说之类，我只是想给他记录在那，然后过段时间再打开，如果你会刻意的看我的朋友圈哎，那你可能会看到，因为正常很少人会刻意去看个朋友圈，怎么了还要在我直播间组个队一起去吗，又有人在朋友圈记录上，对啊很多啊，因为每个人的不一样啊，包括很多人可能因为朋友圈涉及到很多同事家人朋友之类，可能很多东西他可能不好分享，但是他很想分享出来，包括一些照片啊或者一些情绪，他可能因为太多熟人了分享出来可能怕会影响到别人或者之类的，也不想别人知道，他会可能去创一个就是类似可能会创一个小红书或者其他的社交软件，在没有朋友知道的情况下去分享自己的其他东西，因为只是想在这里发泄一下，或者发一些在朋友圈里面不想发的东西，是不被发确实是是的是这样的，你看这是个熊，这是个熊呀，就不一样啊，就不能以朋友圈去定义，因为别人朋友圈有的人可能只是想给你看到他的这一面，就是我有时候看到这人的朋友圈就是整理的很好，然后分享日常的生活，这种朋友圈其实我很喜欢看，我可能有时候还会刻意的点击他的直播间看，因为他是我向往的生活，他是我喜欢的他过的，然后包括他拍照的风格也是我喜欢的样子，我还会刻意的去看，
就是不要觉得说是我为什么要发个朋友圈，为什么要发给别人看，为什么是发给别人看，有时候可能只是记录自己啊，就想太多了。我可能会不喜欢吃薏米，但是我，你们有没有吃过那种新鲜的莲子？就是那种刚摘下那种新鲜的莲子，就很甜。先把这放到后面去。泡出来了。那会有人摘吗？就是会有人摘吗？就是说，你摘一个，我摘一个，他都摘每一个，怎么办？会有人去摘吗？当然说有，就是说会有很多人去摘吗？旁边都吐了，反正可以摘到的基本都没了，是吧？你睡着了吗？你睡着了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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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会几点了？为什么要加一个？我再过四分钟我就下了，争取。我们绝对反差。那为什么说你都还在坚持播啊？这说了什么话？难道你没有在坚持的工作吗？我可能今天下的比较早了，回我应该就下了。就说这个话，我真的忍不住，我就想怼你，加不了一点，很难当吧？难道为什么说还要坚持啊？你明天不是要早起吗？你给我打视频，你明天不要早起吗？欢迎晴朗。你刚不说明天五点还是六点起来，是谁说的？六，你是会打的。就认真的，真的五点睡吗？真的就是说五点睡吗？忍不住要夸了是吧？
道德绑架是吧？要我，好像你这么说，我早睡都不行了。就这么说，溜了，看有些直播去了，那一会儿还会来吗？你干什么游戏直播啊？我也可以给你播个游戏的，不用看游戏直播，我直接给你播个游戏好吗？看什么游戏直播？那游戏是我不能播的东西吗？哦，那我不会，那我不会。我跟你讲，我要是没有这会9点播或者10点播，我真的就睡着了。因为我每天的，我好像已经说过好多次了，我每天的生物钟其实，在八点多9点这样，我就是八点多，我就是很困很困的时候，真的超困。我玩的是手游。我真的是这样，就是我前两天，包括是这样的，确实，因为那个点很困，可是你过那个点，你就不困了。其实我也很希望。我也很希望我可能，谢谢唐开的砖粉。其实我也很希望，就是说，我可能每天下播的时候就非常的困，我也很希望，可是我真的睡不着觉，所以你今天早上，那也不会。谢谢唐开的砖粉，谢谢砖粉。我手机里面反正就一直都会有游戏吧，那是因为我饿呀。表示，欢迎包子，你怎么今天这么晚还没有睡啊？那是因为我饿了呀。晚上好呀。晚上好呀。这么巧的吗？32，到点了。我刚好吃完，我刚好吃完了。你看我的杯子，我给你看这一面，怕不小心打了。这是一个花，非反光，看不到。看到家哦。那你明天不是还要去玩？灰灰。明天见啦，明天见啦。我会挂个视频在这，近一点，不然看不见。明天睡到自然醒，真好。我明天还要早起，我刚才是不是又说了？不要下咯，赶紧敲下吧。没有，因为我刚好我这两天都没有播，然后还有个就是我以后下的时间可能会早一些。我知道我还明天是要早一些，因为明天周末嘛，你刚好这周末可以休息了。
我先加一个土油。然后你们可以就是说可以过来这睡觉觉吧。要不然明天见啦。我还是要挂原来的那个，但是就也是要加个表情包吧。怎么不见了？去哪里了？眼飘找不到了。怎么又摸鱼了？摸什么鱼呀？我待会怎么跟你说？拜，明天见啦。怎么就摸鱼了？摸什么鱼？没有中奖，过一下星星，要不然给我抽一下人头吧，抽一抽人头吧。你这个先关一下。猫山可以点关注。放在这一块，感觉这一块好空啊。
七个